Hello， 大家好，今天想同大家一起去预备整一块放在圣诞树下面的圣诞树裙。首先我就在12元店那里买了这些大块的绒布。首先我们要剪两个圆形，外边的圆形就是60cm 的直径，入面的圆形就是24cm 的直径。剪好之后我们随意在其中一边向入面这样剪一下。之后我们就会在绣花机那里预先预备了一些我们喜欢的图案和文字。我今次就用了 Merry Christmas， 还有预备了一些关于圣诞的图案，而且我又用了一些金色的线去做绣花。用完绣花机之后，我就转回去普通衣车的功能，围着边去车一行我喜欢的线织。在现在车印个边的时候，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怎样去计算里面个圈的大小。因为我的棵圣诞树有一个盘在个底那里，所以我就要预一个比较大一点的圈。如是者我度过之后就需要24cm 的直径。如果大家是用一些人造圣诞树的话，因为人造圣诞树的底部的脚是比较幼的，所以就可能需要剪小一点的圈去遮住这个树的最底的底部的铁枝。所以入面的圈其实就要跟回大家那个树的底部需要遮多少而去决定的。還有，其實如果家裡沒有繡花機都一樣可以做一個聖誕樹的樹裙。我們一樣都是買12元店的這些絨布，最多我們可以買多幾種不同的顏色剪貼縫在這一塊樹裙上面，所以無論有沒有繡花機，我們一樣是可以做一個聖誕樹的樹裙的。今次除了面线是金色，底线都是一样是金色的。之后我们就要预备四条丝带，好像现在这样将四条丝带固定好位置。之后每一条丝带的边我们都车两行线去车实它。车好啦，在这个圣诞树的树裙上面绣上我喜欢的字和图案，而且也都用金色的线，闪闪亮，真的很漂亮的。现在等我放在树下面看看合不合身先。真的很漂亮的，你们都快点车回一块圣诞树的树裙给自己啦。多谢收看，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和点旁边的钟仔啊，拜拜。